哎呀，这说现在哈，女人有钱呢购物逛街，男人有钱吧滋补赤壁，小孩有钱最可怕，他花钱雇我给他当爹。哎呀，203，哎，这。进。你是，进兜的老师？对啊。啊，我是进兜的家长。啊，进来吧。啊。来坐。你们这孩子，你当家长是怎么教育的？不是，我没说你啊，哥，你别紧张，来坐下。哎呀，我的妈！你们家这金豆啊，实在是太不像话了。打张飞，骂李逵啊，偷灯泡，踩地雷，就没有他不敢干的。你们是不是得好好管管？是啊。哎，今天又跟同学打了一架。啊？啊？小孩打架啊，那也不叫个事儿啊。这还不叫事儿啊？老师，我了解俺家孩子，他一般不先动手。今天就是你儿子先动手打的人家。对呀。啊？先下手不吃亏呀。不是，我跟你讲，你要是真的老师啊，那你说他为什么要打人呢？哎呦，说起来都跟个笑话似的。嗯。你儿子非得花钱雇人帮他写作业，人家不干他就打人家，那不活该吗？啊，有钱不赚那不彪吗？怪我歪脾气。哎，不是，你这都什么家长啊？老师，不是，您先别生气啊。那个你看啊，你别光数了我一个人啊，一个巴掌拍不响，你是不是也应该找找对方家长呢？人对方家长马上就来啊。好，你等对方家长来了，我好好跟他唠叨唠叨。老师，我家孩子跟人打架了。啊，就你啊？啊，你还有脸来呀？你怎么教育孩子的？啊，我怎么教育跟你有什么关系啊？怎么跟我没有关系呢？从长那样吧，能教育出来什么好孩子呀？哎呀，你长那个模样，你能教育出什么好孩子？你和谁俩比比划划的？哎呀，你跟谁俩呢？你冲我刀枪呲了？我冲过你，停！你俩怎么还打起来了呢？不是，这是学校啊，都给我严肃点，问题还没解决明白呢。你是谁家长啊？金豆他妈。哎，你是？金豆他爹。那你俩不认识啊？谁爹呀你啊？你谁爹？媳妇儿，你谁爹？不是，他跟我生气呢。不是不是。喂，校长，开会是吗？哎，好，我马上到啊。那个，你们两口子啊，在这讨论一下问题怎么解决。老师，你放心吧啊。不是，老师。你这，哎，来，过来，来，过来，过来。你谁爹啊？你谁爹你？老妹儿啊。谁你老妹儿啊？大姐。跟谁叫大姐？婶儿。婶儿，你这一会儿老妹儿，一会儿大姐，这又婶儿，你能不能给我个准确点的职称啊？你到底是谁？我是你儿子花钱雇来的爹。什么？呀，儿子呀，你说你雇个这样的给你当爹，你就没考虑考虑妈的感受吗？不要在意那些细节了，我跟你说啊，您现在孩子要被学校开除了，咱先是不是想想孩子的感受啊？啊，咱先不说打架这个事儿，就说他花钱雇我当爹这个事儿，要是被捅出去的话，将来肯定被开除啊。对，开除了就上不了学，上不了学就没有文化，没有文化就没有出息，将来长大以后就跟我似的。呀，那可不能跟你这样似的似的。我儿子怎么办呢？我儿子那能怎么办呢？电话。喂，哎，老公，啊哈，你不是说你忙就不过来了吗？哎呀，行啊，你别来了。什么？到学校门口了？啊，好。谁呀？孩子他爸。啊，亲爸来了。啊。哎呀，太好了！那你们两口子好好商量啊，哎，我先走了。行，麻烦了啊，老妹儿，别紧张，哎，啊，放松。哎呀，哎呀，不好意思，爸，我太着急了。没事，哎，你等会儿，老师吧？啊，
进度的老师吧？我不是进度的老师，你让我怎么、老师，你千万别生气，我知道我那孩子他不省心，淘气，在家有时候淘气时，我都不想给他当爸我的。哎，不是省不省心的事儿，这个孩子啊，你是进度他爸？对啊。哎呀，你过来来啊啊！您家那个孩子太不像话了。我知道，知道，在学校里边哈。打张飞骂李逵头等炮踩地雷，有没有啥不敢干？对不起，对不起，老师你放心啊，我给你拿钱，别拿钱，你把钱揣着啊，我回去好好教育，我好好教育啊。啊，对了啊，这个还不算，怎么的？他还和同学打架，又打架了啊？没事，老师，不管把对方打成什么样，什么住院费、医疗费、营养费我都包，哎，我赔。来，不是你，哎，老公，老公，你给他拿啥钱呢？哎，等一会儿，哎，老师，别打架。你儿子什么样你不知道啊？啊，这个时候不把钱给老师顶上，你能行吗？钱得用在刀刃上。哎呀，你们两口子好好算量算量啊！哎，好好。不是，我刚哎，他干你别走啊！你怎么了？我儿家长都到了是吧？啊啊，到了。哎、好，来，跟我进屋吧。哎啊啊，不是，来这样啊，你们两口子啊，站这儿。啊，对，我这个，你站这儿啊。不是这个，金豆他爹，你先跟人对方家长表个态吧。啊，这，不是，你等会儿，等会儿，你是谁呀？我是金豆老师。那他是谁呀？他是金豆他爹。他，不是，我是金豆他爸。哎呦我的天哪，你说这现在这小孩也太幸福了，你看这一有点事儿，亲的厚的都来了，你看这事弄的。什么叫亲的厚的呀？亲的厚的。不是兄弟啊，不是我怎么事呢？你看怎么回事？老公其实你别叫我老公，这让我琢磨琢磨，明白。我说我今天要来，你不让我来啊？这么大事你一直瞒着我哈、啊。好，本来我今天想过来研究研究孩子问题，对不对？现在看来只能研究研究家庭问题。哎呀，老公，你听我给你解释。你别给我解释。没想到我今天一来，我会遇到这么尴尬的局面啊！啥也别说了。哎，不。哎，你带着他赶快走，赶快走！哎呀，不，我告诉你啊，金豆是我儿子啊，跟你俩任何关系都没有。以后金豆的抚养费、教育费都我一个人管，不用你们。哎呀，老师，其实这事儿，如果让孩子知道，会在他心里留下很深很深的阴影。但是没事儿，我有钱。我有的是钱，我就不相信我真金白银我培养不出来有出息的孩子，就不是你想的那样的，你知道吗？你别给我说这个。哎，对了，还没走呢。啊，走，我上哪儿了？走，赶快从我眼前消失，滚！哎呀，兄弟，你让我说句话行不行啊？你还想说什么？你想说什么你？我必须得说，我是你儿子花钱雇来的爹。哎呀，老公，你真误会了。不是，这个。这到底怎么回事啊？你听我说啊，他怎么回事呢？我正在工地里干活，就看到你们家的孩子在工地旁边在那儿转转摸摸的，在那儿哭呢。然后我就过去问他，我说孩儿啊，你哭什么呢？他说他在学校惹祸了，要被开除了，还不敢告诉你们两个，怕你们两个揍他。然后呢，就花钱雇我当爹来见老师。这我一看孩子苦得太可怜了，那我就来了。你说这孩子就是，你先别埋怨孩子啊，你先想想你自己。我兄弟啊，你刚才说那些话我不同意。孩子是钱培养出来的吗？还什么哎，真金白银我就能培养出来好孩子，还有出息的孩子？错，孩子都是好孩子，关键是看你怎么教。你了解孩子需要什么吗？
你了解吗？爱，父母的爱，父母的关心，就你们两个这样教育孩子，总结起来就三个字：钱少了。不就是钱吗？谁没有钱？谁出门不揣个三千两千？那你的钱呢？哎，老公。那个什么，那个兄弟兄弟，你别生气别生气啊！你刚才说的都对，我们俩挺有愧的。对。其实你说的道理啊，我们都懂。不是钱闹的吗？我以为有钱就有了一切，哼！但是现在想起来不是那么回事儿。兄弟，你放心啊，我回去以后我好好教育我儿子。哎、媳妇儿，首先从咱俩开始。好的，好的，好的。我才听明白，原来你才是金豆他爸呀！对呀。